老板，钓鱼啊？钓鱼啊？哎，那看你钓什么鱼？这什么鱼钓啊？我钓的鲫鱼，鲫鱼就是说50块钱一天。还有什么鱼呢？草鱼、翘嘴的话，就是400块钱8个小时。400也太贵了。这个鱼挺好。天，这冷的天怎么说呢？这个一般的，基本上我这个草鱼，像昨天昨天那一个人钓啊，400块钱了，钓了150斤去了。真的假的呀？大翘嘴都钓了2条啊，8斤左右的。8斤的翘嘴，我不骗你的，要不然我给你看视频。那不干。是那是，我相信你，我相信。啊，对。我这个我这个水库啊，原库基本上没干过底的。大翘嘴基本上米级的都有。好，算了，那就不跟你谈价钱了，我就钓那个草鱼跟翘嘴啊，400块钱是吧？400块钱，8个小时。对。那又没钓到，中午搞点饭吃哈。好的，那都没问题，是吧？那都好说。好，正宗的江西。不过说翘嘴的是米级的换这个鸡肯定划不来，要是米级的我就带走。钓翘嘴啊，一般都要选大水面或者深水位置，但是这个位置肯定不是大水面。但是没办法，我本来是想选那个位置的，但是那个位置它后面都是树，没法甩大边，所以只有这个地方斜着能甩得了。相对来说这里也比较深，所以我就只有选这个位置了。今天用一个4号的主线啊，因为他昨天说有人钓的一个大的10来斤，4号也钓得起来。子线就先用2.5号的，然后用12号的海西钩，浮漂还是吃线6克，9米的杆子啊，主线跟子线加起来得有11米多。这样的话就钓得越远，鱼越大，然后好控鱼。哎呀，天太冷了，手抓个棒子都抓不住，这完全就是冬天。来2包，窝料搞好了以后，第一件事先打窝，打完窝再去忙别的，先把鱼打过来。这个玉米一定要挂正，你不挂正比较容易缠。另外就一定要挂到这个后面这个位置，挂到后面这个位置它就不容易破。这后面结实一些，它不容易甩掉。你要挂在前面一甩，它容易掉了。你要挂正中间，它瞎打转转。手里，哎，这个好，窝一定要让它来。哦，这一打就笑得很呐！这草鱼，太脏了！一尾啊，3斤。哎呀，还带声音的，帮我抄一下啊。4斤半。这4斤的啊，涨了1斤。天太冷了啊，钓1小时才钓2条，一个3斤，一个4斤。走里，哎，这抛得几直。来，哎啦，哎呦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哎，先把个线勾过来，用那个抄网，越钓越大。这条大蟹，哇，这过5斤了，瘦长的，金黄的啊。虽然翘嘴有，但是少一些，所以我主要是钓的这个草鱼跟青鱼。那么它钓法就跟平常不一样，平常都是钓的水面，今天钓的是离底。我先找到底，然后再漂往下一拉，钓个离底大概30公分到40公分。再来哟！一钓的鱼好像就不冷了似的。有一口，又接了，这来了！哎呀，打早了，一定要等它拖着走了再打。它是刚刚点了2下就打了，着急了啊！接了，没接住。接了，哎呦，来了！
哎，又是草鱼。哟，哎，第4条。哎呀呀呀呀呀，还有滩！哎呀呀，来，哎，来，哦，又一尾，又是个草棒棒。不说好了，还有青鱼呢，青鱼到哪去呢？青鱼呢？翘嘴呢？这么好一口没吃进去，哎，又来了，哎呀！草鱼不值钱呐，青鱼跟翘嘴值钱呐。好，又来一尾，连杆的，哎呀不得了！哎呀，还有这么大劲，捕一勺，鱼是越下越大，鱼呢也越钓越快，就是操作不方便呐，让老板占了个便宜。哎，吃，来了，又回来了。哎呀！如果都钓这么大的，那还可以。哎呀，这今天最大的一条。又来了，哎，这个好像大一点。好，连杆了。你打得快，它就来得快。我跟你说，一点都不含糊。哎，又来了！哎呀！太冷了，我已经是饥寒交迫啊！看一下钓的鱼，清一色的草鱼棒棒。这个你们有没有人吃鱼啊？分给你们。哟，来！你不说里面有那个10几斤的大翘嘴呢？我昨天都能钓起来了。不还是有10几斤好多这个大青鱼呢？估计是那个天气问题。啊？天气问题。你为什么不说是我技术问题呢？太冷了是吧？去拿点袋子来。哎，把鱼一分啊！哎，一个袋子多装几条啊？袋子多装几条？最少装2条。哎，跑了！哎，又跑了。